谢谢在电视机面前的朋友们，今天是2011年的元旦，我们想到最近这两年都讲起2012的灾难，大家都很关心。美国布莱登先生告诉我们，如果我们都能够弃恶扬善，改邪归正，端正心念，这个灾难就可以化解。他的说法跟大乘佛法讲的完全相应，所谓是一切法从心下生，境随心转。我们认真努力，好好的来学习，不但自己身心健康幸福圆满，也能够帮助地球化解灾难，给世界带来安定和平。谢谢大家，祝福大家新年如意，吉祥，这个福慧增长。谢谢大家啊！我已经说 ，keep in your mind, keep in your family, keep in the whole world, and happy new year. 福慧增长，吉祥如意，华喜充满。吉祥如意。